就是说，如果说你真的是看到他的荣耀值很高，你真的忍不住，你真的是想要给他上火，你真的是忍不住了，真的，杨欣欣，你这一点面子都不想给我带念了，不想理我是老板。你看他荣耀值高了一逼，你想给他上，那最小他要刷到200，你明白吗？不要说只刷到18966，你杠就给他上一个马甲，那其他高两组刷上去的人，你置他们于何地，对不对？那其他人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呀，你一定要记住了，卡王这个事情，你要把关卡给我把得紧紧的。你上了。感谢我们225小哥哥，谢谢泪哥。你上了马甲这个事情，讲实话，就是说你在后台上了，他们都不知道说所有黄马全部都是你上的，我不会上黄，那他们就会以为是我上的，你明白吗？那其他的兄弟们会觉得就是说，哎呀，你又让西西背锅，是我就让他背锅，咋的呀？好，不是我上了啊，我不会上了，好吧，都是西西在后台上，但他有时候就是很急于那个啥，你们明白吗？谢谢凉凉，欢迎凉凉哥，谢谢225小哥哥，谢谢，主播好厉害，你滚犊子！因为上马甲这事情怎么说呢？他这就是很容易引起很多的争议。如果说你自己不把底线就拉好的话，真的是很不好做人这样子。差乌为这鱼丸打，还是这个潮州啦，还是这个？感动的味道，你说啥呢？鱼丸党吃的吗？小天天朋友不多，我刚刚才放了，因为我不能再放了，我再放的话他们都说烦死了，就吃鱼丸。小姐姐不累，就且让她刷着吧。这是他的兴趣使然，我们再找找有什么歌给你们唱，好吧？我们唱一个，最后我们没有在一起吧？因为我叔那天说这首歌叫什么，他问了我这首歌叫什么名字，我觉得他肯定想要听一下。啥玩意儿不见啊？这个黄马。他是，对，你下网的费用还没有交呢，你就又想要就是上网，臭笨蛋，三小哥，谢谢225小哥哥。我们已经有很久没有联系，学会接受你离开的事实。有些事有些人已变成回忆，在岁月的沼泽里无法抹去。曾经那一场恋爱包围战役，孤勇的战斗了无能为力。我在最好的年纪遇见了你，却没有好好珍惜而失去你。后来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，哪怕我多年爱着你，我以为时间可以把你忘记，可是我始终骗不过自己。最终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，尽管到现在你会叫我委屈，只可惜爱情再回不了过去，再爱你一次。曾经那一场恋爱包围战役，用的战斗到无能为力。我在最好的年纪遇见了你，却没有好好珍惜而失去你。后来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，哪怕我多年以后还爱着你。我以为时间可以把你忘记，可是我始终骗不过自己。最终的我们尽管到现在你会叫我委屈，只可惜爱情再回不了过去，再爱你一次。二毛，我是不是不要面子了？吞了口水你也要说出来，我要不要面子？谢我风景哥。
感谢我们，感谢我们，这是哪个小宝宝给我送的这个，爱之初体验？这是一只鹅吗？谢谢，谢谢，感谢我们，我看一眼，谢谢微风给我刷了这两只大白鹅，谢谢，谢谢。我想吃烧鹅，感谢我叔，谢谢我叔。昨天我叔点的那首歌叫啥？不醉不归呗。啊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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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叔叔要走了吗？谢谢微风的大白鹅，谢谢谢谢，叫不醉不归，不醉不会，不醉不会。谢谢梦怡啊，谢谢，欢迎我宝贝，宝贝哟。宝贝昨天自己作死，一直在那边叫我唱诺言，唱完诺言人家下面的人拉了个诺言，他好啦好啦好啦，我点关注了，我点关注了，好啦好啦，点啦点啦点啦，这皮呀、啊、谢谢风哥，谢谢谢谢。欢迎叶，哎呦本来就怪你哦。静平啊，无论我走到哪里都不会停止想你。哎，我有学了一首新歌，但是我不知道我自己会不会唱，我们试一下好不好？叫浪漫啊、哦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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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浪，叫流浪，流浪吧，好像是叫流浪吧？不是朋友啊，不多，今天刚出来，今天晚上刚出来的，我哪里会唱啊？不好意思，我再听一遍，我忘了，我已经忘了他怎么唱了，不好意思。记性不大好，真的。春天在哪里？欢迎千寻哥。夏天在哪里？秋天你会去哪里？冬天在哪里？好，试试看。可能得升个调啥的。春天又忘了。秋天你会去哪里？冬天在哪里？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明天依然看不见，路途很遥远。我想出去走一走，看看这个大世界，还有太多的梦想等我去冒险。念过好几遍，跟着心往前，你等我去发现。谢谢杨，谢谢谢谢谢谢莫一阳，感谢我们风哥，谢谢。哒哒哒哒哒哒，还是忘了怎么唱。路途很遥远，我想出去走一走，看看这个大世界，还有太多的梦想等我去冒险。好的也好听，我压根忘了怎么唱。
出去走一走，看看这个大世界，还有太多的梦想等我去冒险。年过好几遍，跟着心往前，欢迎风哥，欢迎欢迎！天成哥自己灌啊，想怎么灌怎么灌。我的妈呀，太难了，真的没想过这么难。这个我已经学会了，弹窗。不，晚一点半的时候再弹。要不然的话，我去九五幺的时候就弹窗又弹下九五幺，然后我就一个小时的时间在那边懵逼。你明白吗？对，叫我心机 girl。 连唱已经哭晕了，不要这样子嘛。欢迎鬼王哥。哎，我二哥呢？哦，还在。谢谢下雨天，谢谢，感谢我鬼王哥。我想出去走一走，你们就要把我腿打断，真的。还是一个什么来着？该是啊，我们试试看该我会不会唱啊。不降调唱唱看啊，不行我们再降调吧。去济南走一走是吗？啊，沉默不语，恍恍惚惚，无章无头绪，是因为你的离去，反悔不被允许。曾经是谁不管也不顾，对于未来也并不在乎，现在说这些有点唐突，也只能表达